我看到了一个不得了的视频。然后我们开始抓鸡蛋，蛋白质是鸡蛋最主要的食物。准备一颗优质的黄豆，放到厕所门口来引诱鸡蛋，一定要保持安静，不要吓跑它们。这看起来很科学。如果我用加热过的黄豆，是不是可以引来熟鸡蛋？简单一操作，大家试试吧。